昨日2月23日，有媒体在中央戏剧学院的考场外发现了演员陈好的身影。只见他一身黑衣，戴着墨镜，行色匆匆地打着电话，从考生中穿过，到校门口刷卡进门，径直进到教学楼。自从在中戏入职当了表演系老师后，陈好把更多的精力放在教书上。作为今年中戏艺考考官的他，节后匆忙回校，也是为了这几天正在火热进行中的艺考初试。